等等，我就啊！现在我们要把这个礼物送给个人，叫做 Onyle， 是 Onyle 吗？啊，不然呢？啊，不然呢？你在 Bro 面前叫 Onyle 吗？啊，不然他叫什么？啊？不然他叫什么？啊，不然叫你什么？他叫 Onyle 啦。OK 啦 ，Onyle 啦。OK 开吗 ？OK， 他是要做个事情，他开那个礼物。我觉得我才是。哎呦，我很感动的，这个 pen drive 哎，4GB、8GB 哎，很贵啊，这个。哎，这里面很多垃圾啊。你说垃圾？因为我拿下我就丢进去，所以很多东西我不知道是怎样的。不是踏脚车的呗？踏脚车啊，什么、啊、一大堆，很多乱乱啊，虫子，所以你有没有难看不好看，你自己看一下。Okay, 看这个。哎，这个怎么是 bro？ 怎么还有 receipt 的？这个 receipt 是我们买了这个东西，然后它。给的哈，嗯，他给的。这边还有 warranty， 要拆要单。哎呀，阿伯，这证明我没有买这种东西的习惯。呀 ，bro， 我没有带这种东西的哎。bro， 可是很漂亮哎，也很漂亮。嗯，可以拿起来吗？直接戴了。不是要带给他看吗？还要照相？你要帮你干吗？可是拿不出来哎。可以。OK。这是 bro 想到的哈。啊？是 bro 想到的。他跟我们一起去选的，所以我们一起去选。很漂亮哎。他是说你不喜欢戴链不是？哦，你是从来没有戴链的习惯。对，维尼那时候跟我讲，但我们说你一定要戴。谁跟你讲？维尼。对，我没有戴手链，没有戴。然后之后我们说你这一定要戴，那为什么嘛？那为什么买14架给你嘛？我知道，为什么？你说你都知道，你讲啊、哦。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。你先讲，你先说，你知道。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。我不知道为什么。OK， 就是说因为你。你看你跟他一样都有14架。哎、欸，你有14架，我一定会戴。你知道为什么要戴14架吗？为什么？因为14架代表就是基督徒嘛，然后耶稣基督，刚好你刚好是又是12月25号生日嘛，所以我们说这个对你说是很有意义的一个东西啊，所以也是象征性这样子。等一下，所以要戴啊，所以要戴啊。我们知道你不喜欢戴，但是那你就对，我不喜欢戴这种，你就强迫自己戴一次了。这个是 bro 的心意哈，这是 bro 的心意。哎，还有我们两个啊。感动啊！所以你好，然后如果有肮脏，就是金店去洗一下就好了。真的。然后这个是那个 bro 去弄的噻。对。哎，我要看这个鞋，这是 Oh yes。你不要拍我的眼睛嘞，这谁画的？还有谁画嘞？你呀、啊。阿伯怎样？你这会画的呗？你学了嘞？哦、这个嘴巴这样肥的，那、啊、就是你啦。我嘴巴这样肥，你放东西不是有东西了吗？没有，我嘴巴没这样肥。你像猫吗？没有，他叫我像犬猫。哦，所以、啊、上次我们教他这样吃蛋的东西，就弄他。对，哦，耶、谢谢。看后面，给他还要看。你要拍犬猫哈？叮 ，OK。怎么我跟你的照片特别大张？因为不变啊，我还发现原来我跟你没有照过相片哎、欸，这是唯一一张哎、欸超感动的哈、啊！我真的没有跟你照过相片，我照他很多很多相片，但是我没有一张是跟你照。你知道为什么？因为都是我拿相机嘛。现在呢，跟你啊，这张是哦，那是我去踏脚车，对啊，唯一一张哎、欸，是哈，没有了。有啦，有一张是我侧脸看着你跟你讲话的。对，但都是同一都是巧车嘛，就为你照很多，就是说就除了这个别的地方没有。我跟他照很多张过，是吗？是。对，我跟 Winnie 也是有很多张。是。对，可是都在 Winnie 的手机里面，因为都是自拍。很恶心哎！你看这种啊，唯一我们要是有自拍，但是还有 Winnie 在海边的时候还记得。哦。他很丑哎，有点萌的。不过 anyway 就都在这个里面。在这边里面哈。所以你很多东西都放着。耶、yeah.。我们把所有东西都放着，不没有所有了，还有一些东西我。找不到，我找到，我再按楼上去给你。OK， 好，没有问题。啊、所以你有什么要跟我们三个讲？谢谢。这个就像 Jeffrey 哦，写什么卡？谢谢，你让我飙过去吧。我不能这样说。你这一段也要给 Jeffrey 看。你让我飙过去。所以我主演的都要啰嗦了，不啰嗦了都不过关。可是我不会讲这种话哎，你看我写卡片，我写你的是最长了，对不对？不行。
我很有信念，我不会讲话，哎呦，我不会讲这话。哎呦，你就随便讲哎。就是、除了谢谢，不要讲，谢谢删掉，讲别的。对，没关系。哈哈哈！哈哈！哈哈！感谢米达，感谢。OK。这个 Jeffrey 那时候写那个生日卡有像，是啊，他就说生日快乐，然后说他。